就是我已经做好的，并且 compile 之后的那个有没有安装的档。那这个安装档其实你们可以从什么？从那个 Eclipse 里面可以看到，你只要 compile 过，就是执行到模拟器之后的话，在这边 bin 里面就会产生一个什么 ？bin 里面就会产生一个 APK， 有没有？那实际上你可以把这个 APK 直接放在什么云？像我的习惯是放在云端硬碟。如果安装的话，不见得一定要透过 USB 啦，你就丢到云端硬碟上面，对不对？然后呢，如果你要安装的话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底下就有一个 QR code， 对不对？那你可以用你的手机。有没有去 scan 这个 QR code？ 那 scan 之后，它不是会连到那个连到你的浏览器嘛？对啊，浏览器我建议它会跳出选择浏览器，我建议你去下载 Google 浏览器，不要用预设的那一个了，因为预设那个好像安装这 APK， 之前同学是反应有问题。那用 Google 的浏览器下载安装。下载它会出现这个画面嘛？那你点击之后，它问你要不要下载，你就下载之后再把它执行起来，它就问你说要不要 set up 在你手机里面，那你就选择是。不过特别注意你安装的时候呢，还要记得就是说，在你手机的那个应用程式安全性里面有一个什么未知来源的，有没有？不知道各位有没有遇过这个问题？就是如果你这个不是从 Play 商店下载的，它有时候会挡，预设会挡，那你要在应用程式里面那个什么未知来源那个地方打勾。它就可以让你安装所谓的外部的那个 APK。那装完毕之后的话，我们之前的那个，比如说我们 ATM， 假设今天的这个 ATM TOS 这个地方，这边有两个，有没有？你就可以把它安装在你手机，先玩玩看。玩玩看之后的，你原来就知道说，原来是做出来类似像这样子。那将来呢，各位如果说你们自己有没有要给人家安装，给人家去安装？APK 的话一样嘛，你 Eclipse 只要 run 过之后有 APK， 然后你丢到云端硬碟上面，并且你可以像我这个地方如果你要给人家 QR code 的话，我这边提供给各位一个简单的方法了，我想应该大部分同学都知道你就把这个网址复制一下，再到哪里呢？再到这个GOO.GL 这个网站这个网站也是 Google 的，它主要的作用就是把你的网址把它做缩短。并且再给你一个 QR code， 像刚刚那个网址嘛，你 shoot URL 之后的话，它会给你一个短的网址。另外，如果你要产生一个 QR code 的话，这边有个 details， 你也可以怎么把这个 QR code 再给别人去 scan 一下，也同样可以去做安装了其实我有的时候我会习惯用 QR code 直接来安装我的 APK。好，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各位可以等一下也可以试试看，这里面的话。我们前面几个章节还有后面的章节其实都会有，我已经有做好了 sample 了，你可以先把它安装在你手机里面看一下这大概的效果好，这个是第一个，就是如何从云端上面我是放在这个 APK 这个资料夹里面，各位稍微找一下云端白板里面的 APK 好，那再来就是说我们等一下看到的这个 sample ATM 的 TOS 那基本上我们分成两个阶段，第一阶段就是它原来的字，第二阶段就是变成图了那里面的功能不外乎就是输入，然后清除，然后输入，然后辨识它是不是正确的。如果是正确的，密码正确；如果不正确的话，密码错误。还有一个结束，这边有个 TOS， Alert Dialog， 大概会有这几个部分的程式。OK， 那首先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阶段呢，请各位也是一样建一个什么？建一个专案，然后呢，专案里面的话一样我们就打开怎么？打开我们需要的这个 layout 里面的这个版面，然后呢，特别注意上面的部分呢，这个好像前面好像没做过这个元件，这个元件呢，它是一个什么呢 ？AD test， 那 AD test 呢，它放在哪里呢？基本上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叫什么 test fields， 也就是说呢，以后所有的相关。文字方块editor 就文字方块就放在 test fields 里面，那特别注意上面只能够输入数字的话，那你可以看到记得拖拉的是哪一个呢？拖拉的是不是这个是向下，各位可以看一下，应该有个纯数字，就是这边这个 number， OK， 特别注意这地方的话请各位拖拉这个把这个拖拉过来那拖拉这个的话呢，将来你在手机上面输入的时候，它第一个有没有放上去？它只会跳出数字的键盘，有没有预设数字键盘？第二个的话呢，只能输入数字，其他没办法输入。
OK， 那一样啦，其他如果说你要能够输入什么赋值啦，或这边有小数点，有没有看到？如果你要输入有小数点的话，你选这个；如果没有小数点，选这个。输入时间、输入日期等等的，这边都有哈。那拖拉这个之后的话，再来更改它的什么？更改它的按右键哈，去更改它的 ID 的部分的话，上面都有。好，那各位可以参考一下。那底下的话呢，一样哈，帮我拉，总共会有四，等于是四列哈。那四列的按钮里面包含，就是说第一个 B01 一直到 B09， 那底下其他我想就做数字就做九个就好了哈，只是意思一下。再来的话，最第四列的话呢，一个清除、确定、结束，大概这几个 button。那完成的画面呢，请各位也参考一下云端的白板上面哈，我们在这个地方，第四章的 CH04 里面。也有完成的画面，啊，包含就是说第一，我们这个界面哈，界面先做这一个，然后再来等一下再来看一下 再来看那个我们程式怎么样撰写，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